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介绍给大家的这首《大阪小雨》是杨泽和谭嗣麟两个人合唱的情歌啦作词作曲呢是施国仁老师这个是拍拍手的一定是很好听的。来，它的速度呢是1分钟，哇，跟我的心跳一样72下，对这是一个E大调4拍子的歌曲。同学问我老师为什么是E大调呢？那是不是还有E小调？有，当然有，给你介绍来。我们看最后这首歌最后的这个音是哆。这是哆的就是大调那就是 E 大调。那至于 E 大调呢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看一下这个五线谱了来，这个看一下这个大谱表，来，这两个黑黑的键的左边的这个就是 E我都只记一个东西就好，然后用数的。来，这两个黑黑的键的左边的这一个就是 C A B C D F， 那通常呢我们会唱它哆唱它哆。那这个就是等于1 2 3的1等于 C， 那它弹下去它就是哆。那我们刚刚看这首歌是1 1 2 3的1等于1等于这个1，那就是说我们这个1的这个键弹下去，我要唱哆哆哆。那 re 在哪里？哆跟 re 的中间有2个半音所以它哆在这里怎么看呢？我们用比较哆本来是 C， 本来要唱哆，对不对？这个是不是唱 re？ 好，哆跟 re 中间有几个音？1个音是没错了，一个白键中间只有相隔，可是白键中间还有一个黑键呢那我们数有几个音，或者我们说几个 key 的时候，从这里到这里黑的就1个 key， 黑的过来白的又1个 key， 所以当它是哆的时候，是不是要2个 key？ 对，过来白的1个 key， 然后呢爬上去黑的1个 key， 所以它如果是哆的时候呢 ，re 在哪里？在这里 re。隔壁呢咪，发在哪里？发在下面，因为你看咪跟发中间没有黑键，对不对？所以咪跟发中间没有黑键直接下来，所以这个是哆。这个是哆的话 ，re 在这里，咪在这里，发直接就到这边，所以发在这里。那我们等一下要唱第一个音，so so so 啦 so， 所以我们要弹这里 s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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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 so， 这个谱就是这样子看的了给大家稍微介绍一下来，我们再来回到这个乐谱的画面来看 ，so so so 啦 so 来 so 这个是 so。我后面比较高，我给它降一个 key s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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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 so 来 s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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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 so so 啦 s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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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 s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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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 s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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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哆哆哆哆瑞哆来，我们看一下节奏，2 3 4 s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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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 so so 啦哆哆哆哆瑞哆。so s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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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 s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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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哆哆哆哆瑞哆，来的 so so 这个要停要拖长，但是不用唱今夜的东西落在小木的头 Q， 这个头 Q 呢是日文的头 Q 是东京今夜的东西落在小木的头 Q， 再一摆。今夜的东西会当会当西这还有一个音，西要拉长音落在小木的头 Q， 哆瑞咪瑞咪瑞哆，哆瑞咪瑞2 3 4，哆瑞咪瑞咪瑞哆，哆瑞咪瑞2 3 4，阮一人不知要行去倒，哆请加装饰音阮一人不知要行去倒。过来，我们换男生换杨泽要唱了来。re 这个再来 so so la so re mi mi so so la so mi re do do la so so la re mi mi so so la so mi re do la
嗦嗦啦瑞咪，咪嗦嗦啦嗦，咪瑞哆哆啦。我向天问路，缘分哪会这呢薄？哎，同学，如果觉得这里太高，那建议大家要降8度来哈。我向天问路，缘分哪会这呢薄？如果男同学你就照。我向天问路，那女同学你觉得太低啊，太高，那你就降8度了。我向天问路，缘分哪会这呢薄？不过这个瑞哆啦就比较低了哈，来。再来，瑞瑞哆瑞咪嗦嗦咪嗦2 3，瑞瑞哆瑞咪嗦嗦。这个男生的哈，我们前面既然降8度，我们这里就也降8度了。瑞瑞哆瑞咪嗦嗦咪嗦2 3，情长在上，深相爱的路2 3。情长在上，深相爱的路。深要闭口来。我向天问路，缘分哪会这呢薄？情长在上，深相爱的路。好，来咪瑞哆来，感谢来。咪瑞哆咪瑞瑞哆啦啦。咪咪瑞哆哆，咪瑞哆咪瑞瑞哆啦啦，咪咪瑞哆哆，搁一摆来了。咪瑞哆咪瑞瑞哆啦啦，咪咪瑞哆哆，敢是咱两人的爱，敢是咱两人的爱，敢是闭口，咱两人的爱。咱两人的爱，敢是咱两人的爱？天愿多天愿，这个还是愿哦，这还是愿哦，加只多哦。敢是咪瑞哆，敢是咱两人的爱？天愿多。到这边呢，主歌就唱完了。我们把这个主歌连起来。今夜的东西，落在寂寞的土丘，阮一人不知要行去倒。我向天问路，缘分哪会这呢薄？情长在上，深相爱的路。敢是咱两人的爱，天愿多。啦啦啦，嗦哆啦，啦啦啦嗦都要跳房子哈，都是前长后短。啦啦啦，嗦哆啦，啦咪啦，啦哆哆啦哆啦嗦。啦啦啦，嗦哆啦，啦咪啦，哆哆啦哆啦嗦。这是杨哲唱的哈。失去你的好，我的人生要如何？失去你的好，我的人生要如何？瑞瑞咪瑞瑞哆瑞，哆瑞瑞咪瑞哆瑞哆啦。瑞瑞咪瑞哆瑞，哆瑞瑞咪瑞哆瑞哆啦，哆瑞这个短再长好了。孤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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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是单有2个音这个我们就唱一个补一个就不会抢拍哦。来。孤单的脚步，心内冰冷无温度。孤单的脚步，心内冰冷无温度。这个冰冷也是一样，2个音，无温度孤单的脚步，心内冰冷无温度。嗦嗦啦哆哆瑞咪咪嗦嗦啦嗦嗦2 3，嗦嗦啦哆哆瑞咪咪嗦嗦啦嗦嗦2 3。大阪那米达哟。
Osaka Osaka 涙よ哒啊啊哒啊啊啊哟啊，这里还有拖板拍哈。Osaka Osaka 涙よ，Osaka 就是大阪啦哈，涙就是雨啦，就是下雨啦哈，所以这首歌呢叫做什么？大阪小雨，然后 Osaka 的涙啦，对不哈？Osaka Osaka 涙よ，啦啦啦哆啦嗦。咪咪咪瑞哆啦，瑞瑞哆咪瑞，啦咪瑞啦，哆瑞哆哆，啦啦啦哆啦嗦，咪咪咪瑞哆啦，心爱的人，心爱的人，这个男生一句，女生一句啦哈，心爱的人。心爱的人，瑞瑞哆咪瑞，啦咪瑞啦，哆瑞哆哆，瑞瑞哆咪瑞，啦咪瑞啦，哆瑞哆哆，今夜想你，目睭来落着小雨。今夜想你，目睭来落着小雨。唱到这边呢，一遍就唱完了啊！再来有间奏，间奏之后又从头。好，我们现在就来从头来，1、2、3、4。今夜的东西，落在小木的土桥，阮一人不知要行去倒。第8度来。我向天问路，缘分哪会这呢薄？情长在相亲相爱的路，2、3，敢是天咱两人的爱天缘道？失去你的好，我的人生要如何？孤单的脚步，心内冰冷无温度。Osaka Osaka 涙よ，心爱的人，心爱的人。今夜想你，目睭来落着小雨。1、2、3，再来。失去你的好，我的人生要如何？孤单的脚步，心内冰冷无温度。Osaka Osaka，这个。Osaka Osaka 涙よ，心爱的人，心爱的人。今夜想你，目睭来落着小雨。同学，这样呢，这首歌2遍半就给大家介绍完了哈。为什么岳云老师比较少唱男女合唱的歌？就是这样子哈。这个今夜的东西，落在小木的土桥，阮一人不知要行去倒。这个如果高8度怎么唱呢？我吞一下口水来。我向天问路，缘分哪会这呢薄？情长在相亲相爱的路，2、3，敢是天咱两人的爱天缘道？失去你的好，我的人生要如何？孤单的脚步，就是这样子啦，一下高一下低啊，所以我比较少唱这个合唱的歌曲，很抱歉哦。好，这首歌呢，因为时间的关系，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我们下次再见。